和朋友家人一起。十，你们是怎样拍集体照的？傻傻站成一排吗？太呆板了吧。下面是一些超经典的集体照拍照示范，快点学习一下，让以后的留下美好的回忆吧。互相配合做些特别的动作，看起来很欢乐，从特别的角度拍摄也不错，还可以借助道具，拍出的照片更有趣味。如果三四个人一起外出，可以借鉴这样的拍照姿势，和另一半牵手秀恩爱太老套，这样拍情侣照才温馨，两个人外出也能拍出好照片，只要摆出合适的姿势就好了。当然，最重要的是真情实感，要把内心的快乐表达出来。